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可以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我有一个医生亲戚告诉我，咳嗽的时候用大蒜加它一起煮水喝，1杯5毛钱就可以润肺止咳。如果不懂的人实在是太可惜啦。最近天气开始慢慢炎热起来，很多人就比较贪凉，吹起风扇，吃着冰激凌，喝着冰镇饮料，这样一不小心就会引起感冒，稍微不注意容易咳嗽痰多。前几天带孩子去超市逛了一圈，因为超市里开着空调，孩子吵着要吃冰淇淋，导致第二天孩子起床后就一直咳嗽不停。准备带孩子去找医生开药吃，刚好亲戚来家里玩，他告诉我说孩子吃药对身体不好，建议用食疗的方法来治疗，给我分享了一款咳嗽的食疗方。本来也是抱着试一试的心态，没想到坚持1天喝了2杯，连续喝了3天，咳嗽已经完全好了。今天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大蒜，我们先把大蒜皮剥干净。大蒜第一可以消炎杀菌，大蒜中含有硫化物，具有强大的抗菌消炎作用，对于多种杆菌、球菌、真菌和病毒就有抑制和杀灭的作用。第二可以预防肿瘤、癌症。大蒜中的硒元素可以抑制肿瘤细胞的生长和繁殖。第三，预防感冒。大蒜中含有一种叫做硫化丙烯的蜡素，对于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很好的杀灭作用，可以预防感冒。第四，可以抗疲劳。大蒜是含有维生素 B 的食物，而维生素 B 与大蒜所含的大蒜素结合在一起，有很好的消除疲劳、恢复体力的作用。大蒜不需要太多，3到5瓣就可以啦。剥干净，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切成像这样的厚片。接着再准备适量的生姜，民间就有早上3片姜胜过喝参汤的说法，每天3片姜不劳医生开药方。第一，生姜温中散寒，体寒怕冷的人可以用生姜泡着醋喝，用醋泡生姜有收敛的作用，把生姜温阳散寒的作用都充分的发挥出来。生姜可以抗氧化，预防癌症。生姜中含有姜黄酮，是天然的抗癌成分，能够有效的阻止人体的癌细胞病变，能够有效的抑制肿瘤。第二，生姜可以发汗散表、祛风散寒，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。第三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。生姜里面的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、乳菌恢复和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生姜可以防止动脉类脂质沉积，降低心脏病。第四，生姜可以增加免疫系统。生姜富含抗氧化剂和姜辣素，有助于增强人体免疫力，防止多种疾病，可以帮助减轻压力。生姜具有减轻压力和缓解紧张情绪的效果。第五，可以促进胃部消化。生姜不仅可以帮助消化和吸收食物，而且还能够缓解过量饮食导致的腹胀。第六，还可以通鼻防过敏。生姜有助于缓解感冒引起的鼻塞，也可以缓解因为花粉等环境过敏导致的呼吸道疾病。生姜我们要把皮去除干净，然后清洗干净再切片。接着再准备一个新鲜的白萝卜，切1小节出来就够了。白萝卜是一种非常常见的食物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是非常高。大家都知道白萝卜具有通气润肠的作用，适当的吃一些可以缓解胃胀，能够促进排气排便。第二，白萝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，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最重要的一点，白萝卜可以清热化痰。第二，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
天气多变，容易引起感冒，适当的吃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一定预防病毒的作用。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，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另外，白萝卜煮水可以止咳化痰，平时出现咳嗽痰多的时候，都可以用白萝卜加冰糖来煮水喝，可以让咳嗽痰多的症状快速的减轻。白萝卜我们不需要去皮，清洗干净切成薄片就可以啦。接着再准备一点点香葱。香葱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大家都不陌生，它是一种非常了不得的调味品，可以增香去腥。日常中我们在做菜都会用到它，而葱根就会被大家所丢掉。这个葱根可以解毒调味，葱根味辛性味温，有发表通阳解毒调味的作用，主要用于风寒感冒、阴寒腹痛、恶寒发热、头痛、鼻塞、乳汁不通、大便不利等。第二，可以反正，葱根所含的果胶可以明显的减轻结肠癌的发生，葱类含有的胶囊素也可以抑制癌细胞的生长。葱根中还含有微量元素 C， 可以降低胃液内的亚硝酸盐，对预防胃癌以及多转症有一定的作用。第三，可以增进食欲，缓解疲劳。葱根像洋葱一样，能够刺激胃液的分泌，有助于食欲的增进。我们用食盐把葱根多清洗2遍，彻底的清洗干净就可以啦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上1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可以在下方给我点个赞加评论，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煮好后，碗里面加入少许的红糖，给它搅拌均匀。红糖性温，具有暖胃、暖肝、散寒、舒筋、止痛的功效。如果有糖尿病的朋友就不要放，不放糖也不会影响它的效果。如果放了糖的话，不管是老人、孩子，喝起来口感都比较好。把这几种蔬菜搭配在一起煮一煮，是天然的感冒药。煮好之后，我们把它装入碗中，趁热喝下，效果会更佳。在咳嗽期间，千万不要再吃冰冷的食物，或者是过甜的水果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